快速设计力，玩转 Adobe。大家好，我是妮娜。今天要跟大家介绍的是如何运用 Adobe Premiere 这个软体来完成我们的消音以及马赛克效果，让你的影片更加的有综艺感哦。通常我们会运用这样的效果，是因为主讲者他讲了一些不可告人的秘密，或者是想要卖一些关子，或者是不能播出的画面。那通常我们看到的效果会是长这样。我现在要讲一个阿拉丁的秘密。他今天去买了一个。OK， 这就是我们最常看到的效果，在使用在综艺节目或者是 YouTube 影片上面。它出现的画面就是嘴巴的部分做了马赛克，然后以及声音的部分做了一些音效。要怎么做到这样子的效果呢？其实非常的简单。我先点击我的影片图层，我想要将它的音轨跟影像先做一个取消连接的动作，所以我就按右键点击取消连接，我的影片跟声音就分开了。好，那现在我只需要复制上方的影片，我会按住 ALT， 然后点击这个往上拖移，会出现一个一模一样的图层。好的，那我们接下来请把我们的时间轴移到我们想要制作马赛克的区域位置，因为我们的人是会动的。接下来你看到这边不透明度下方有几个图形，我通常会选用圆形的蒙版遮罩，那它其实就是点击下来，你会看得出来这边会有一个椭圆形，对不对？我们可以把下面的这个图层先关掉看看，你看被圈起来的部分就是只显示这个部分，它就做一个遮罩的动作了。好，那接下来因为我的需要做马赛克的部分只有嘴巴，所以我可以去移动这些锚点来将我的嘴巴框起来。好，那接下来已经被框起来的部分我也需要做马赛克，所以可以请你到效果里面去找到马赛克这个功能。它的位置会是在视频效果，点进去之后最下面的风格化，再往下滑会有个马赛克，我直接点击这个效果把它拖移到刚刚已经做遮罩的图层。你会看得到现在我的嘴巴已经变得模糊，有一块一块的感觉。那我也可以从效果空间这边往下滑去调整方块的数值，我想让它方块小一点，所以我这边选择30乘以30，应该看得出来这边的方块已经变比较小了。好，那我们把下面的图层打开看一下效果，有没有？这就是现在我们的嘴巴已经被挡住了，这就是我们预计的效果。但是你可以往前后移看，发现整支影片马赛克都在同一个位置，而我今天需要做遮罩马赛克的地方只有后面这个一颗苹果这里。那因为我们今天效果比较简单，所以很简单，我只需要在这边点击我的剪辑，然后去把这一段切掉，然后再把前面这一段多余的不需要做效果的把它删除。那我们来看一下效果。我现在要讲一个阿拉丁的秘密。他今天去买了一颗苹果。OK， 现在画面嘴型的部分已经完成了。那记得我们的画面要把这个文字删除，不然我们阿拉丁的秘密就曝光了。好，接下来我们来处理声音的部分。我们要把这个秘密来进行消音的动作。首先，请我们直接点击到我们的音频的音轨，然后来到级别这边设定一个关键帧，在我正要讲话的时候，然后再往后一点，再设定下一个关键帧。通常我会设定第二个关键帧的数值大概落在-48，确认我们旁边的这个轨道这边它是没有声音在出现的。OK， 我们再听一次。他今天去买了一个。我现在 OK， 我觉得这样很棒，因为他正要讲话的时候声音就没有了，所以这样非常的不错。但我觉得好像还有一些不够，我还想要加上一些音效。类似的音效其实在网络上有非常多的免费素材可以下载。那我这边直接将下载好的音效拖移到我们的音频的下一个音轨上，然后去简单的做一个剪辑，然后恰当的长度以及音量。那我们来听听看。他今天去买了一个。哦，我觉得目前因为这个声音它本身比较刺耳一点，加上我前面影片讲话的声音比较小，所以这样稍微有一些刺耳，所以我可以去来从这边点击音效，从级别这边去简单调整一下它的级数，让它的声音比较不会这么的刺耳。好，我们再听听看。我现在要讲一个阿拉丁的秘密。他今天去买了一个。
我觉得这样非常棒，我觉得基本上已经完成到我想要的画面以及声音的呈现方式了。那我们来看看一开始的样子会是怎样。我现在要讲一个阿拉丁的秘密。他今天去买了一颗苹果。OK， 那我们完成的效果像是这样。我现在要讲一个阿拉丁的秘密。他今天去买了一颗。OK， 这样就完成啦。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咯，我是妮娜，欢迎到影片下方留言告诉我你还想要学习什么小技巧，或分享你的小 paper 告诉我哦。现在就订阅 Adobe， 持续跟进最新消息。